开始。先把衣服丢进去 ，OK， 按电源，按行程，按行程，就是这个，按行程，看是要柔洗、净洗、高级衣服还是标准。一般来说的话，这个地方的这些都可以，按标准 ，OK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倒入洗衣精，按启动。它这个时候呢是一个无水的侦测状态，所以它不会出水。那它主要是要测试衣服的重量需要多少水位，所以要给它一点时间。好，它已经侦测好了，它认为这是低水量的状态，这时候盖起来，它就会开始进行漏水，开始清洗，你就不用管。That's all。